女人。再见了，亲爱的同学们。Goodbye, teachers. Thank you. 谁都知道老虎的牙齿特别厉害。小猴子说：“呀，比柱子还粗的大树。”同时也感谢学校和每一位我们所遇见的老师。我要谢谢你，只要你安常在心底。